一点的红毛红毛，那好，我从时光机上那个木头放过来。感谢所有媒体光临啊！我们现在的位置到底是哪个位置呢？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所在的位置是国家奥体中心体育馆的现场。待会儿呢，我们的盛典即将在这里隆重的举行。而且呢，这次活动是由天下英才传媒集团以及上海大众汽车联合主办。除此之外呢，我们当晚还将会通过12家网络媒体一起向全球同步直播。没错，12家网络媒体。所以在这里，我们要感谢新浪、搜狐、腾讯、网易、凤凰网、雅虎以及土豆网、奇异网、优酷网、乐视网、CCTV、CNTV 和在场所有媒体们对我们的大力支持。那么今天晚上，我们也邀请观众朋友们登录您的微博，关注我们的官方微博“华鼎奖”，参与全程互动，分享您的观影心情。没错，其实我觉得你看现在我们的这场活动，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是由上海大众汽车飞利浦路全程冠名播出的。哎，你不觉得吗？我们三个站点也偏爱吧，中间站一点好不好？我们是现在的主持人，一下位置。其实真的要感谢是刚刚12家媒体对我们今天活动的大力的全程直播，同时还要感谢今天现场超过200家的媒体能够来今天支持这场大活动。谢谢你们，谢谢大家，辛苦了，辛苦了。而且今天在我们这场活动上会颁出像亚洲杰出成就奖以及中国年度杰出成就奖，包括中国最佳电视电影男女诸多奖项。太期待了。也就是说会有诸多的大牌走上我们的红毯。
上一周都会来到我们现场，对，所以说真的不愧是一个亚洲的盛世。是的，有很多诸多的明星光临我们今天活动的现场啦。对，而且我看到我们的小兔兔跳得也非常的开心。我们是，所以娇娇，你在那边还好吗？还好还好，我在等待我的大牌艺人到来。你最期待的第一个到来你这儿的是谁？导演给我单子上应该是唐国强唐老师。老师，这个区域留着拍照好不好？没错，中间好不好？这个位置好。那我们也在这边，我们往这边上，给媒体给他们拍照。好，我看到了，接下来呢，一辆车已经驶抵我们的红毯入口，不知道他到底是谁呢？好 ，OK， 来，我们先来介绍这两位。为什么要这样呼吁下雨？你们好坏哦！来，我们接下来看看。好，来，我们接下来走向的这位应该就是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姐妹啦。对，对不对？姐妹就是来自韩国著名的经纪人金雪华、金雪梨。Welcome to Beijing, welcome to Wedding Festival. Hey, look my way, yeah. And sign this, okay? Sign your signature, please. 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support. Yep. Thank you. Thank you. Please stay here, take a photo. Thank you.乐童，所以我猜他们俩一定是姐妹。是啊，不是双胞胎。因为我们不会讲韩语，所以没有办法跟他沟通。안녕하세요，对哦。哎，死皮大都来了。对，哎，接下来还有一位嘉宾。接下来这个真是比较，因为我们今天说了有很诸多国的大使走上我们的红毯来，我们要跟大家介绍一下。首先要欢迎的就是我们的缅甸驻华大使 H. Mr. Jin Oh。Mr. Tino, where are you? And some welcome to the Mankin. 还有缅甸的一位非常著名的导演 Mr. Lin Ong. 欢迎 Mr. Lin Ong. 同时接下来这位呢是我们的这位印度尼西亚大使，我们的 Mr. Amron Cotton. 欢迎他。Welcome to Beijing, welcome. Welcome to our Wedding Festival. Welcome.Hey, 大家有没有觉得真的亚洲的奖项就是不一样、yeah. 我们有许多国际的友人也会来支持我们今天的盛典、mm-hmm. 太棒了，而且我觉得缅甸的导演就是缅甸不是比较混乱，我最近应该不能在这样聊吧。嗨嗨、hey, hey, welcome, welcome, welcome to Wedding Festival. Welcome to our festival. Welcome. Thank you so much. Please stay here. Please see your signature right here. Thank you so much. Hey, welcome this way please. Welcome this way please.Thank you. Thank you. Welcome. Please take a photo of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so much. Wow, 我发现这位女士手上的珠宝好美啊。Very nice. Please say your signature together. I'm Esther. Yeah. Oh, you are moving. So you are Mr. Lin Ong. Lin Ong. Welcome to our China. Welcome to China. Welcome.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so much. Please go away. Take a photo. Thank you.哇哦，那同志知道我拿到了一个什么名单？大家已经准备好啊，接下来一定是一个重磅的艺人，我必须要等到最后一刻才能跟大家揭晓。但是大家都把自己的手上的照相机、摄像机都准备好就对了。是的，我一定不会骗大家。在这一次，我听说这位艺人的重磅回归也得到了很多人的支持，而且在这一次我们的明星的满意度调查盛典上。得到了诸多网友的认可，对，而且我个人也非常的喜欢他，我觉得他是现在迄今为止非常少见、非常有个性，而且非常坚持自己的一个人。是的，我们期待一下他的出现，期待，期待，期待。然后呢，我要跟我们这个小兔子们说一下哈，以后我们各位艺人拍照的时候，请给我们的媒体老师留出空间来，好不好？谢谢各位，谢谢，不要蹭合照了，好吧？哎，他到了。我跟大家预告一下，她是国家一级演员，而且曾经获得第七届中国电影金鸡奖最佳女主角，同时呢也是第十届、十一届、十二届大众电影百花奖的最佳女演员。你们能告诉我是谁吗 ？Yeah， 太棒了！让我们一起欢迎刘晓庆老师，欢迎刘老师，欢迎。刘老师走上红毯的感觉真的是非常好，因为算是久违了，很久没有见到你。而且最近刘晓庆老师特别致力于一个舞台的演出舞台剧，叫做《风华绝代》，她在里面真的是非常的美。哎呦，孟姐，我觉得你们这些女生啊，在她面前应该会被气死。我待会要离刘晓庆老师远一点，我跟毛戈平先生站在一起吧。所以毛戈平老师应该也是一起来的，对不对？对，欢迎两位。欢迎刘晓庆老师，欢迎毛戈平先生，欢迎你们。我觉得潇潇可以拉住他们做一点访问，好不好？潇潇一定要拽住，对，把我们想问的问题都一起问了，好吗 ？OK。我觉得今天的天气也很给力哦，对，微风徐徐。好，欢迎美丽的刘晓庆老师，欢迎，还有毛戈平先生，欢迎你们。哇，你看，晓庆姐依然是美。欢迎小庆姐来支持我们今天的华林奖，谢谢谢谢，欢迎欢迎欢迎，我们也这样，我们请我们的这个小兔子们给老师们留一些空间好吗？来来，哇哦，你看刘小庆老师，来请老师往前走，来。同时呢，我们在这里还要欢迎我们的 Mr. Harvey， 是来自我们的国家广电总局的顾问。市委宣传部的顾问，也曾经他是我们的前总统法政法律顾问，欢迎几位，还有毛林老师，欢迎欢迎欢迎，刘晓庆老师这边请，同样还看到吕燕老师，对，吕薇老师，来姐，好，谢谢拍照，来往这边走，刘老师稍等，好好，你稍等片刻，刘晓庆老师，麻烦您在我们的背板签下您的名字，老师这么混乱，老师我到底要往哪走？只要您来到，媒体朋友都特别的开心，来几位一起往前来吧。刘老师，毛老师一起往前来，好，哈维尔一起往前来，好不好？来，一起往前来，来一起一起，一起来一起签字都行。来，兔兔兔，来，我们等一下可以给我们的媒体老师让一些地方。谢谢。来，我们一起拍照好吗？给老师们。来来来来来，一起。好，中间的，左边的，右边的，右边的。来一起，来一起拍照好不好？同样，我们还有来自我们的时尚芭莎的时尚总监史燕，欢迎各位，欢迎二位，欢迎欢迎。我们这样哈，左边的，来右边的，好，右边的，对，中间的。好，大牌就是不一样，好，欢迎几位老师对我们的合作支持，谢谢，来，请往前走，谢谢，谢谢各位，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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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青老师，谢谢，辛苦，慢一点，慢一点，欢迎各位老师，刘晓庆老师，请您留步，刘晓庆老师，请这边请，我们这边有这个。接下来的这三位呢是非常厉害的，来自以色列的著名导演，曾经获得两次奥斯卡提名的 Yosef Sander， welcome sir， welcome to Beijing， welcome， please say
have a signature right here. Yeah, this way. Thank you so much. Sign your signature. Yeah. Let's be together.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Welcome to our party. Welcome. Enjoy your night. Enjoy. Welcome to China. Welcome Wedding Festival. OK. 有些什么新的作品会带给我们吗？有希望。Okay, thank you so much. Welcome so much. Please, this way, take a photo. Take a photo, please. Okay. This way. Okay. Please take a photo. Yeah. Left, 左边。Left side. 哇、啊，你知道吗？彤彤，接下来到我们红毯上的是泰国电视七台的一位当红的女明星，叫做 Pancake。哇哦，是 ？Are you Pancake？ Wow. Your name? What's your name, pretty? What's your name? What's your name? Alia. Alia, turn around. Alia, turn around. Hi, nice to meet you. Welcome to Beijing. Yeah.Thank you. Welcome to Beijing. Thank yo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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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
嗨，接下来的这位美女，好美好美啊！对，让我们来欢迎国航的总裁。对，还有是这样的吗？联合国暖男所的林丽老师应该也在。欢迎欢迎欢迎这位美女，欢迎，好美呀、啊、！Oh, this is Pancake, right? Welcome, Pancake. 我跟大家介绍一下 ，Pancake 是泰国电视七台的一位当红的女明星，而且呢，她本人也有华人的血统，因为清新自然的表演呢，赢得了非常非常多电视观众的喜爱。Welcome, your signature right here. Thank you. Okay, Pancake.今天我看到来自世界各地的帅哥，也来自别的国家的美女，真是太棒了。可以拍照，拍个好照，真是。This way。接下来呢，我们要欢迎国航的总裁，欢迎您。What's the light？ 还有国航的总裁，还有。欢迎您，还有我们的李老师，欢迎您。这位现在签字呢，就是我们的联合国暖男所国际运营总监林丽老师，欢迎您的支持，谢谢，谢谢你们。那现在我们的联合国暖男所其实一直在致力于发展中国家和发展中国家的发展，谢谢两位，来谢谢两位，谢谢。接下来呢，还是一位国际友人，我们来欢迎韩国著名的演员丁一宇先生，欢迎你，欢迎 ，Welcome to Beijing, Welcome。This way, and this is like a signature. Welcome to China. Welcome. Welcome. Oh, 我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位先生是沈丹平老师的爱人吴威老师。Okay, this way, please. This is like a signature. 现在丁宇在后面。OK,
wait a moment, OK? 张春志瑞士。Thank you so much. 这位是国航的总裁张春志老师，欢迎。老师，您快来，来，请老师们拍照。来，老师合影。谢谢。Thank you so much for your support. Thank you. OK, thank you. Enjoy the night. Have a good night. See you later. 好的、wow. 接下来这位帅哥就是来自韩国的著名演员丁一宇。Welcome to Beijing. Welcome. Please sign your signature right here. 我紧张了，我看到他就想走了。我也觉得是，我想把他拽下来跟我一起主持红毯。Please turn around, OK? Sir Ding. Yeah. Thank you. OK, let's stand here.接下来走上红毯的是我们国内。